北京时间11月12日4点30分，西班牙当地时间11日21点30分，一场国际热身赛在玫瑰园球场展开角逐。西班牙主场5-0大胜哥斯达黎加，阿尔巴和莫拉塔先后进球，席尔瓦梅开二度，伊涅斯塔锦上添花。西班牙此前二度热身对阵哥斯达黎加取得1胜1平，门将科帕迎来国家队首秀，西班牙第6分钟取得领先，席尔瓦禁区右侧传中，伊斯科和倒地的莫拉塔均错过皮球，无人防守的阿尔巴原点十码处抽射入网，伊涅斯塔传球，莫拉塔禁区左侧抽射近角被没收，随后阿尔巴传球，莫拉塔禁区左侧小角度传射又被扑出。西班牙第23分钟扩大比分，席尔瓦同伊涅斯塔踢墙配合后突入禁区左侧传中，门将勉强拦截后脱手，莫拉塔小禁区边缘打入空门，2-0，皮克角球混战中两度头顶脚踢射门均偏出，伊斯科25码处任意球射左上角被扑出，皮克头球攻门再次偏出，莫拉塔突入禁区左侧的射门被没收。第42分钟，伊斯科送出直传，在莫拉塔小禁区前的单刀捅射被扑出，皮克角球混战中两次头球攻门又偏出。西班牙在中场休息连换四人，第51分钟，哥斯达黎加后卫解围打中队友反弹，席尔瓦禁区右侧拿球后小角度射入远角，3-0，第53分钟，席尔瓦右路抢断后切入禁区右侧14码处近射远角得手，4-0，四球领先的西班牙放缓节奏，阿森西奥替换皇马队友伊斯科出场，第73分钟巴特拉传球，伊涅斯塔中场突破至25码处近射反弹球入网，5-0。西班牙4-1，4月1日13，科帕2，奥德里奥索拉3，皮克46，4巴特拉15，拉莫斯46，14纳乔18，阿尔巴5，布斯克茨46，8萨乌尔21，席尔瓦10，蒂亚戈8，伊涅斯塔22，伊斯科65，20阿森西奥7，莫拉塔46，17阿斯帕斯。